疫情延烧，指挥中心在今天宣布了一口气新增了6例境外移入的确诊个案，这也是疫情发生以来单日新增病例数最多的一天。他们通通有境外旅游史，足迹踏遍了日本、欧洲、埃及。其中呢，这案59是一名北部的高中生，原本跟家人在希腊旅游，这个月5号回到台湾之后，在今天确诊，而他就学的班级也立刻停课。由于他从回国到确诊时间，这中间拉得比较长，指挥官陈时中坦言，这是他比较担心的个案。六个确诊的案例，好，这大概是我们这么久以来一天里面最多的。带着沉重心情，一口气公布新增6名个案，这也是打从疫情爆发以来确诊人数单日新高。六名感染者全都是境外移入，足迹踏遍日本、欧洲跟埃及。59案是我们现在一个是学生在学校里面也造成停课的影响，然后第二是他回来的时间早，台湾停留的时间、参与的活动也多。好，那这必然在我们在医调或者整个的一个社区感染上面，好，形成相当大的压力。特别关注案59，是因为这名北部高中生今年1月初跟家人到希腊旅游，这个月5号才回到台湾，12号开始喉咙痛，隔天因为咳嗽就医之后确诊感染武汉肺炎。目前他所在的班级从15号开始停课，全校也要进行消毒。我们家有7个，聚餐有6个，都是同班同学，还有其他的朋友3个。指挥中心不敢大意，持续追踪接触者，因为已经连续几天都出现境外移入个案。案54228连假先去过了泰国，之后又到日本旅游，案55去过埃及带团，案56、57跟着旅行团到土耳其度假，案58则是在西班牙读书，案59同样去过欧洲。指挥中心同步把埃及提升到2级警示，建议民众不要进行非必要的旅游，避免把自己暴露在风险之中。记者黄明胜台北报道。